进来的朋友大家好，还有多少人不会玩这个魔术的？现在我的手上有3张卡片，2张红色的，1张黑色的。我们把牌反过来，先把黑色的卡片拿走，放在一边。这个时候我们的手上还有2张红色的卡片，也把它放在一边。拿起黑色的卡片，我们现在只需要弹一个响指，这张黑色的卡片它也就变成了红色的卡片。喜欢这个魔术的朋友可以帮我点一个免费的红心，点一个免费的关注，每天晚上直播魔术教学。